處玉為難，騰王憂國詩人讚，花月嘅流心好半閒，嗱我房公鐵聲名間，怎得及間瓊樓玉也平凡，怎及得間杯盤碗碟都用金批，用膏閒煎皆肉望中百僚皆是色，山高千壑馬蟲慘。參見相爺。下了。啟稟相爺，彩轎未到秀谷之前仲滿懷喜悅，既到秀谷之後啊，真是作孽啊！如何作孽啊？原來那盧家小姐貌似桃花，眉如新月，可惜瘋瘋癲癲，疏空處處，指牛為馬，指花為葉，如此瘋癲，焉能作妾？哎呀，嘿！你累得我一場歡喜一場空，都係你妄自貪功之過。豈不聞花有似不能採，果有父不能摘，風裏又焉可登堂？病態又何堪入眼空竅台外？且慢，阿父啊！今日我在秀谷下定超容之時，正是日上中天之際。仙女以樹而歌，折花自上，都未有半點瘋癲跡象。我只見佢嘅秀色可餐。莫非蓬門不立腰途間，家姐仙女裝瘋，使叫還。開竅先迎淑女回，看我風針刺破花兒夜餐。哎呀，原來小明。少一句黃花不受風忽攬，中一句六能屠夫血嘿，驚什麼？大門外有書生求見。想老夫今日那時丙月平花之日，並非結客之時，原帖摘會。係。奴才再稟相爺啊！來者乃是太學元生，博有才名啊！似乎不應怠慢啊！這餘生精心命髓。之前咁出去，山西培語跟住有一個山西培語，也曾記得放榜之日天下，眾識士子俱來，拜謁六夫，獨有培語不來。看來此子傲物恃才，人疏懶。相爺，逐秋之夫，每當趨炎附勢，特臨才子，自感事事清高啊！難得培語今日到來拜謁，可見相爺德望不常在民間。驚爹請你，驚爹請你，傳他之來。知道。
相府前，先把黃金散，青衫不入奴才眼。相府家人四品鹹，費幾多人力修河間，耗幾許文資砌華蘭。教善女裝瘋入錦繡堂，暗化佢慈航普渡離災難。萬生培育拜見恩師，讚過耳旁。是培瑜在想那放榜之日緣何不來？拜謁恩師，事隔3月才懂得楊占已還啊！恩師難萬實有苦衷，求恩師恕罪。有何苦衷？事涉風月，我都不能啟齒嘅。哇！風雨同道中人，但江湖防啊！恩師想我兄弟二人到臨安赴試，不才幸蒙高中，可惜兄長卻名落孫山。可憐佢在臨安借酒消愁，貪花弄月，在1月白風清之夜，惜一風裏。他只慕其容，未辨其病，誰知歸鄉之後，性轉瘋狂，追崖而死。晚生為雁行折翼，才有3月郎，雙手向間。哎呀，培瑜，想那風女，他今生的模樣啊！嘛，有一對盈盈秋水歸人眼㗎。並發咧。佢只花在一田間。來，你兄長與他又合幾回啊？休期半月，歡情暫啫。掩命又如何跡象啊？佢忽然落地扮蛇行，狂如路鬼敲雲班，餓似豺狼覓口餐。哎呀，兵眾之事又如何啊？似一個僵屍拜月忘茶飯，又一似一個羅剎天魔劫到他限。馬虎啊，伯父！真風尚可傷人命，家病又焉能損浮顏啊！你見花嬌月媚都莫猖狂，真假判分都可以憑慧眼㗎。着，培瑜啊培瑜，在想老夫30年來正無機身，後堂獨少一個添香，紅袖今日意欲，立那盧氏女為妾為民，盧女瘋癲。今日啊，為免重蹈你亡兄覆轍，我意欲借助才人，你嘅慧眼。恩師有名，為學生者，豈敢偷閒？好，依旁坐下。借咗。彩轎回門，帶他上嚟。唉，有談論。
超容怪啦！咩超容？呢度係相府同埋幽貴地啊！你萬萬不能粗糙喎！嚟，你嚟看啊！哦，這是誰？是當今相國。大概是玉堂撩客啦。呸！誰信你呀？你老婆站喺身邊，心落風帆，無根飄夜盼，似殺神老眼，誰在暴凌搖翻？聲勢不可忘返，但遭劫難。怪啦，嚟到呢度就要入去噶啦。入去啦。哦，咁煩，馬面憂患。馬面都有。包頭，大龍。入去啦。參見相爺。大了。陽間女子盧超容，叩見閻王啊！判官，盧超容，適才你能夠道出姓名，仲有3分瘋癲，卻帶有7分清醒。常言有道，男大當婚，女大當嫁。今日你嫁得當朝嘅宰相，自然係食不盡、穿不盡、享也不盡，無限於終身。你自豪於顧盼。誠信有甚稀奇啫？閻王啊，你此言差矣咧。楊歲有個太師，挾天子以令諸侯，歡呼會作威作福。但可惜呢度係陰司啊，只係判官不生死冊，佢邪正劃開，分明善惡。就算嗰個陽間宰相到此啊，亦要上於油鑊，落於刀山。此女雖然問非所答，為是個愚大，怎嘛銳盧超容？你既知道陽間太師可以挾天子以令諸侯，轉操殺之權，掌禍福之運。今日若然稍逆其風，便要死於無情運拍。係啱爭。陽世有怕死之人，陰間無怕死之鬼㗎。在陽世有霎時禍福，在陰司而無濫權生殺嘅。哎呀，何況只有呢個閻王，哎呦，公正嘛，還怕什麼宰相？權還恩師，此女瘋狂，有甚於王兄戀啊！若不及早驅除啊，恐悔之已晚啊！奴女之顛不可不信，風邪之説不可不防啊！何必以上國之尊，為發一時之意，以致撲火頭還呢？哎呀，女人，相爺都不立瘋癲，我哋都不如歸去咯。可惜我有女未兒風，有風都難消受。眼睇個金批飯碗俾你一時打爛啦，我走啦！哎呀，伯父啊，真啊！長者亂於繁華，不肯離團，等待上出的風邪是真。奴翁佢看破繁華，不貪金白，急於下台的風邪是假。宰相你閱人多矣，何以今次見色而盲啊？哎呀，面糊了！快啦！真奉玉
玉之無靈藥，今日我破除家兵都入神呢，但雖如廉遮掩半閒堂，我嘅事情動，又勝那勾雲呢，龍超勇，今日你爭鋒夜效，家兵夜效，老夫一定要立之為重，取之為接你車來砍啊！黃昏近晚年，莫心心，我與你把臂接那先行。我要試一試風花和冰流嚟啊！哎呀，放肆！當場！哎呀，八父，仲有啦，小心八父。是否閻王有心娶我啊？唔係閻王要娶你啊，係相爺欲迎金屋啊！哎呀，文氣順我海更愁顏，輕歸客滿是憂患，又一個良知真聽禮雲環，風啊夜長，終覺得慌慌誕誕，純的歌情數悠慢，搖身精苦的九紅生眼，捉笑中多報絲蘭，方是超容已成人茶，加咗人的嘅。龍超勇啊，龍超勇，今日你縱然估盡玉皇之事的難識和不死之心，居二郎回報啊！你在秀谷已是如歌，拈花自賞。若然係以家雲英，就邊有些閒情逸致？嚟，既然你説到已經嫁人到底，你個丈夫何處？現在哪裏啊？你又要問老夫啦？驚啊！近在眼前啦！哎呀，眼前就是老夫啊！切！我個夫君冇胡鬚嘅，邊個咧？這個佢癲㗎，佢癲㗎。唔係啊，有鬚，我啊！哎呀！要一句笑冤家，就一句薄情難，有人暗不輕羅環，捨得可報妻要落耳邊環，怎見狼人疏懶就手旁觀意太閒，俏郎君莫將心長眼，混得不羈昨夜花田怎生還？哎呀，我未許歡情淡。哎呀，恩師冇事啊！哎呀，超勇，你唔好咁啦！哎呀，世間上哪有應付為郎，以父為婿之理呢？相爺啊，相爺，老朽連登70，對此婦女，相覺無骨所言啊！懇求相爺，可否許我帶女回家，藏諸深山，困諸秀谷，以免在乎相爺嘅耳目啊！相爺，此女如此瘋癲，留之都無益啦，不如咁行歸去。哎呀，婦道人家曉得什麼，走到是欲蓋彌彰。你暴動灑除，恩師啊！此女神迷之喪，
佢只識瘋癲，不知有負啊！佢，常言有道，風有真假之分，難於自辯。今日若要證明，這任何難棒來一。我懼怕未能灌氣息嘅落棒放置，為忍淚難。有道是打在爺身，通在兒。侄兒你細數佢就煙機會流淚眼。老頭兒過來啊！相爺咩事啊？老夫有點生。我有得想啊，想什麼啊？寒冷生你心啊！蒼蒼白髮如風前蹤，留得幾回喘息在人間。不求半子拜墳前，但求風裏離冰灣老頭嘅山拍未曾試取，大眼仔見意一拍，哎呀！人事塵世你被打鳳凰炭，歸英路行和灰冷，手兩敲打歸償還女，指尖酸又來關，笑得我切了千腰血口難。誰叫話閻王娶我，你都未遇關情，我瘋狂搶過了。打死你啊！打死你！哎呀！哎呀！喂，伯父，哎呀，父在身人而未哭啊，證明個風裏都未藏間。一任個後堂燒過枕邊人，不立風邪留後患啊！哎呀，柴了炸嘴，柴了炸嘴！哎呀，走，下堂去吧。走！誰個呼喝下堂啊？係相爺嘅口令，叫你下堂去吧。我不去呀！超用今非世上之人，乃是全家之貴咯。以我為夫之則來，非之則去㗎。縱然我有正回身，哎呀，可能我個肉身都已腐啦。是誰還我，陪我，愛我，娶我呢？人事，哎呀！此女了無人性，留之在堂，則事無可為；拒之門外，又恐招人勿議啊！晚生願效微勞，勸風女下堂而去。善企有此其能嘛？姑且一試。哦，試看。試。快！姑娘，你回家去吧。不去。係啦，超用，我哋回家去吧。可是閻王太長歐雲飄，判官認得要送限喎，參夫了。梅花要言能飄散，莫向街頭胡言亂語狂談。人事歸去後，到滿這黑餐，和尚覺
刀鋒啊不捨玉上在了後在燕山科月，咁數話別世間。愛根已萬，惡魔再度啊，仍在眼。閉關面脈還添文。葉問，超容，你冇嘢啊嘛？睇嚟秀谷都易難安居，不如我要你夜奔揚州從頭，顧住正亞事。臨安有個奸聲書，藝名如何？得幫下哎呀，培宇啊培宇，係恩師恩師若非你一旁提點，老夫你險於力於其識得不能自拔咯。如非你博學多才，焉會話出口成章咧？想老夫一生中才，自悔當日放走一個文天祥，何幸今日得回一個小培生？不若咁啦，你就在此安居後戰此處，提點老夫。何況紅梅閣下有書齋，清幽宜人，景色可讚嘅。雙爺希仲還這個那個，還不快快上前謝恩？恩師玉夢不棄萬身願粉身碎骨，打恩義酬還。天時步驟，丫鬟啊，搶燈送陪相公。紅梅閣書齋隨吧。阿父啊！那不請自來堂上下，惹人疑惑在心間啊！往日你目光如炬插秋毫，何以今時都全相反？自誇真計，把父啊！剛才奴女出門之時，與培生狀甚親昵，又記得我在秀谷下聘超用之時，見一書生躲在店內，哎呀，恰恰與培生同是一般嘅疑犯啊！如此説來，該把那培生如何處置？這伯父啊，先把書生堂下殺，再捕超用，怎上烹啊！係用後自來就嚟。先不眼前針魚刺，再取那蓬門的玉環呢？